感冒是临床常见病，很多朋友都在问，今天呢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。感冒是一个很常见的外感疾病，我们一般呢把它分为风寒、风热、暑湿三个类型。那它治病的病邪呢，一个是风寒，一个风热，一个呢就是湿邪，有偏于湿热的，也有偏于寒湿的。那么风寒感冒就是有明显的怕冷，它有可能一边怕冷一边发烧，这个时候往往没有汗，一般嗓子不痛，它有可能有咳嗽，有可能有痰，它会流清鼻涕，舌淡红，苔薄白。那如果是个风热型的感冒，它有明显的发热，有汗无汗都能见，经常见咽痛。如果说它咳嗽有痰的话，痰黄的比较多见，鼻涕呢也是黄的，一般舌尖红，苔薄白。那么寒湿型的感冒呢，和风寒型的有点像，它也是怕冷，有发热。它的特点是四肢沉重疼痛，它有一个汗出不畅的感觉，就是汗出的不痛快。有的时候呢，它会兼有体味的症状，比如说恶心、呕吐。这个时候用藿香正气瓶。如果说是湿热型的，它往往表现是身热不阳，就说它有发热，但是呢，你摸上去它不怎么热。还有四肢的沉重、倦怠，不想动，这个人会出现头昏沉。这个时候用辛加香炉饮加减，也可以用三仁汤加减。有些人气虚，一边解表一边要补气扶正，这时候呢一般会用参苏饮加减。还有一些人是阴虚的感冒，素体阴虚，一边有表症，就是有怕冷发烧，一边他会还有阴虚的症状，比如说潮热、无心烦热等等。这个时候不光要解表，还要滋阴，一般来讲用加减微蕊汤。还有一种是阳虚的外感，往往它不发热，这种人要温阳解表，麻黄附子细辛汤，有可能还会加上一些补气的药，补温阳。